飞机上为什么不给每个乘客配降落伞？相信大家眼下最关心的就是飞机安全的话题。曾经跟你们一样，疫情前几乎每个月都要坐飞机出行，下个月还要坐飞机去趟德州，现在心里也是非常慌。我的一个美国朋友一辈子都没有坐过飞机，就是因为他对天上飞行有一种莫名的恐惧感。那为什么不给每个乘客都来个降落伞呢？主要有以下四个原因：一就是你可能根本就跳不出去，因为飞机内外压力差，飞机舱门是很难被打开的。即使舱门被打开，飞机里面的所有物体都会被气流吸到机舱外边。即使没有被吸跑啊，在机舱里的人也会因为缺氧而丧生。二就是即使你成功出舱了，降落伞你也不会用。降落伞的使用是一系列非常复杂的问题，并不是拉一根线这么简单。学习降落伞的使用也不是在短期内就能传授的，至少不可能在起飞前几小时之内学会。即使你本身就会呢，在突发情况下的短短几十秒内，你也不可能完成穿戴。三呢，就是不仅跳伞设备穿戴繁琐，排队跳伞也占用时间。我们假设一下，一架客机上有100多个乘客，每个乘客呢都要花10秒左右时间快速跳出舱门，你们算一下一共要花多少时间？而且这种假设还是建立在井然有序的前提下，面对突发情况，不可能每个人的心理素质都跟特种兵是一样的。四就是我们最常说的道德风险，在飞机发生故障的时候，飞行员可能会由于乘客有其他的逃生途径，而放弃采取措施挽救飞机，自己就先跳下去了。那面对飞机的安全问题，我们就真的无解了吗？也不一定。那就是给整个飞机装一个巨大的降落伞。目前已经有10%的小型飞机安装了整机降落伞，但是民航飞机的体积和重量是远大于小型飞机。不过和给每个乘客都配降落伞相比，整机安装降落伞在技术和难度上则更靠谱一点。另外就是大型客机还可以采用抛弃行李舱等方式来降低自重，如果在紧急情况下能够把客舱和飞机的其他部分分离开，现有的巨型降落伞技术呢，就可以在关键时刻阻止客舱快速坠落。三金也真心希望经历过这次重大事故之后，能把该项技术早日提上日程。大家也可以在买机票之前看看自己飞机型号，多做功课，学到东西人可以点赞转发，希望能帮助到更多的人们。